帆船赛遇暴风，5人失踪。美国阿拉巴马州周末举办帆船赛，遭到暴风雨袭击，导致帆船沉没，多人落海。阿拉巴马州莫比尔湾周六举行年度多芬岛帆船赛，共有119艘帆船，200人报名参加。比赛进行到途中，西边突然刮来一阵暴风，吹过路易斯安那，直逼过来。大约下午1点半，便出现暴风警讯。暴风在下午4点左右吹过莫比尔湾时，有多艘帆船在强风暴雨中翻覆。海巡队在周日持续搜索失踪的5人，目前已找到2具尸体，其中1人年仅17岁。海巡署表示，将着手调查比赛期间的天气状况以及主办单位的责任归属。Tomo News 原创 LINE 贴图第2波开卖喽，快来下载吧！